上集说到，消失了7年之久的瑞克真的还活着，可让他无比痛苦的是，他被困在了一个名叫公民共和国的秘密组织里。这个组织人数高达几十万人，且有装备精良的军队驻扎。虽然这些年瑞克策划逃跑了好几次，可无一例外都以失败告终。上一集更是白白的搭进去了一只手，因为一个名叫奥卡福的上校指挥官看上了瑞克的能力，想把他招揽成心腹，从而实施秘密计划。所以他对于瑞克的屡次出逃也是格外的宽容。不过奥卡福的耐心也是有限的，他给瑞克下了最后通牒，要么穿上制服加入自己的队伍，要么下一次逃跑就是死亡。这让瑞克的心里是既无奈又绝望。等完成了今天的工作后，他准备返回自己的公寓。路上他一直都在想着奥卡福刚刚说的话，心里也是纠结不已，是答应奥卡福加入公民共和军队，还是继续策划着下一次的逃跑。可走着走着，一个空酒瓶砸在了他的脚边，他抬头看去，只见一个女人一脸玩味地对他说道：“我应该感谢你，而不是朝你丢东西。” Why? Showed me I can't get away. 这明摆着是在调侃我瑞哥。瑞克也没理睬他，直接转身朝着自己的公寓走去。回到房间后，他并没有看桌子上的制服，而是望向了窗外。公民共和国强大的就像是一座大山，压得他根本喘不过气来。整整7年的时间，每一天他都在绝望中度过，就算是个铁人也早就该崩溃了。收拾好心情后的他来到了河边坐下，望着对面那满是疮痍的共和城发着呆。许多幸存者削尖了脑袋都想要进到里面，可他却是提不起丁点兴趣。这时一个名叫埃斯的光头走过来和他打着招呼，他是6年前来到这里的收割者。事实上他俩并不是很熟，只是一起清理了6年的丧尸。因为这些年瑞克一直是沉默寡言的，也没有和其他同事沟通过，而光头却是个自来熟。这些年虽然瑞克一直冷冰冰的，但他还是经常跟瑞克分享一些生活琐事。埃斯告诉瑞克，今天是他工作期限的最后一天，明天就会进到共和城里生活了。临走前听说瑞克为了逃走连手都砍掉了，所以才想着过来劝劝这个性格冷淡的战友。他说道，在你眼中对面可能是一个恶魔岛，可对于我们这些收割者而言，我们看到的是美好生活，那里可是有着末世前的一切，甚至都有空调设备，屁股缝再也不会发潮了，有多么的清爽你应该知道吧。从明天开始我就会在对面了，并且能当上一个区的水电副经理。我的6年服役期结束了，马上就要开启我的人生新篇章。埃斯越说越兴奋，这就是他一直盼望的结果。积极乐观的心态和幽默的话语让瑞克的心情好了许多。 Thank you. Whatever the hell this is. Well, it's life, man. At least this Okafor dude is gonna stop trying to make you into a soldier and shit. For real? Still? 埃斯都震惊了，奥卡福长官还真是求贤若渴。他开玩笑地对瑞克说道，你干脆从了他算了，这样他也就不会再烦你了。士兵的地位可不低，也有很多机会外出执行任务，到时候你再想干点什么可方便多了。这番话倒是点醒了瑞克，直接是让他思量了起来。或许加入共和军真的会有机会逃出去。埃斯还在跟他叨叨着未来憧憬，但现在有了新思路的瑞克哪还听得进去。第二天，瑞克就穿上了制服来到奥卡福这边报道。奥卡福和其他军官不同，他住在了一个培植大棚里，见到瑞克能想通，他很是高兴，直接是让军医给他特制了一只适合他的假肢。Welcome to the CRM. 就这样，瑞克正式加入到了共和军中参加训练。而让他没想到的是，和他一起加入的还有那个调侃过他的女人。女人名叫索恩，和瑞克一样都是个多次逃跑未果的主。俩人被分到了一个小队，成为了搭档。在接下来的1年时间里，瑞克不仅每天要接受体能格斗训练，甚至还要隔3差5的学习驾驶武装直升机。在奥卡福的栽培照顾下，他很快便完成了新兵训练，成为了共和军的正式编制。另外提一句，瑞克直到现在才知道，原来除了公民共和国外，其他地方还存在着另外2座大型的幸存者聚集地，波特兰和奥马哈。他也是第一次认识到自己的视角是那么的渺小。一天晚上，奥卡福叫醒了熟睡的瑞克，接着带着他和索恩穿过一条隧道，来到了一个隐秘的地方。奥卡福边走边告诉了俩人招募他们的目的，表示自己是想让他俩成为军队中的领导者，并非是上阵杀敌的士兵。 I tried to escape 4 times. I did this. I tried to kill you. 瑞克都傻眼了，这娘们比他还有种。同时他心里也相当的纳闷，像他俩这种充满污点的人，组织怎么还给他们升迁的机会？但奥卡福却不紧不慢地坐在了石头上，打算给2人好好的解惑。他表示，现如今的 CRM 中有一部分现状需要做出改变，你们2人身上都有股不屈不挠的特质，所以我需要你们2个帮我。接着他给2人递了一些书本资料。这时索恩提出疑问，他认为现在的 CRM 管理运行得很稳定，不明白要改变什么。但瑞克却觉得 CRM 限制了人身自由。奥卡福则表示没有谁是真正自由的。CRM 把如今幸存的人类分为了A 和 B 2种，A 具有头脑有实力，有着自己的信仰，
这些人天生就是领导者，B 则是那些跟随着 A 类的脚步挣扎求生的普通人，他们毫无威胁，可以进到共和城里面生活。另外他还说道，除了瑞克和索恩他俩，其他被发现的 A 类全都悄无声息地死在了外面。 Why? Me. The CRM needs to change. The CRM needs strong leaders to change them. 因为现在军队的领袖正在制定着一些秘密计划，而奥卡福却不想看到这些事情的发生，所以才想着把他俩招入麾下，为改变 CRM 做着准备。至于具体是什么计划，只有等瑞克和索恩在后续的升迁中才会知道。现在他们要做的就是等待下去。从今晚的谈话中不难看出，这是奥卡福的私自安排，高层并不知情。他明显是想发动一次内部的政变，进而掌控 CRM， 再然后就是拯救世界。可瑞克哪有什么心思跟他干革命？他又不是超人，等他做到军中领袖，估计地球都毁灭了个屁的。拯救世界哪有老婆孩子热炕头香？在回去的路上，瑞克询问索恩真的刺杀了奥卡福吗？索恩则直言不讳地表示自己朝他开了一枪，只不过打偏了而已。接着他向瑞克说道，我知道你为什么要那么执着，为了逃跑不惜地砍掉自己的手。我和你有着同样的理由，外边有着你和我所爱的人，但是现在我想开了，我不会再见到我爱的人，因为我知道那人不想要我死掉。我唯一能做的就是好好的活下去。瑞克越听越觉得不对劲，一开始他还觉得索恩和他一样，都是在敷衍奥卡福，没曾想他立场转变得这么快，竟真的打算跟着奥卡福去改变世界。 You want my help? Just ask. 虽然知道了索恩的想法，但还是没有动摇瑞克想逃走的念头。公民共和国这么强大，鬼知道里面的水有多深，还是早点离开的好。接下来瑞克一边训练一边寻找机会，有的时候他经常能看到奥卡福带着一支小队从外面回来，他们浑身是血，目光呆滞，士兵身上穿的制服也和其他人的不一样。他不清楚奥卡福去做了什么，也没有兴趣去打听，他唯一要做的就是借助士兵的身份逃走。这天他像往常一样晨跑过后坐到河边休息，这时一道低沉的声音响起，来人正是军队的最高领袖比尔少将。瑞克赶忙起身敬礼，二人相互寒暄了一下，接着比尔向瑞克讲述起了另外两个城市波特兰和奥马哈。虽然对方和他们的规模差不了多少，但与另外两座城市大肆收容幸存者不同的是，共和国选择了隐藏自己。即便他们三个城市已经达成了同盟关系，可波特兰和奥马哈根本就不知晓共和国的位置。瑞克表示能理解高层这么做的原因，毕竟当初联邦政府轰炸了亚特兰大。比尔表示这种行径简直比丧尸还要恶劣。接着他继续说道，其实当初共和国也在联邦政府轰炸的名单中，但因为一个人才幸免于难，那个人就是奥卡福。当年奥卡福就是轰炸城市的指挥官之一，但他并没有执行命令，反倒是炸死了驻扎在共和国附近的4000名联邦军队。他改变了立场，后来便加入了 CRM 组织。接着他又假装不经意地说道，像你和索恩这样的人原本是不可能进入到公民共和军的，甚至在你们逃跑的第一次失败后，收割者的资格也取消了，但奥卡福说服了大家，从而保下了你们两个。随即他让瑞克看着他的眼睛回答他， I don't expect you to answer, and you don't have to. I'm just going to ask it and look in your eyes. Yes, sir. Is Okafor up to anything I should know about? No. 虽然这个回答在比尔的意料之中，但从老家伙的眼神中不难看出，他已经起了疑心。今天过来找瑞克谈话，就是看看能不能发现点什么。当然，除了询问奥卡福之外，老家伙同样怀疑瑞克加入军队的目的。You escaped 4 times. Why are you here? Do you want to kill? To die? Or is all this just another attempt to escape? Look in my eyes, sir. You tell me. I'm just going to share the view with you for a while, Grimes. 接连的试探让瑞克的后背沁出一身冷汗，这老家伙果然眼光毒辣，还好凭借着自己的厚脸皮应付了过去。不过他心里也明白，军队不惜一切代价的将整座共和城给隐藏起来，名义上虽然是保护着他们，可对于城内的几十万人和政客们来讲，军队在外边所做的一切他们根本就没机会知道。不过这些他都毫不在意，他只想着尽快的逃离这里与家人团聚。就这样，在每次执行任务归来后，他都会仔细的研究着城市管道地图，期间更是找到了一具身材和他相差不多的丧尸尸体，打算来个金蝉脱壳。现在万事俱备，只欠东风。不过最头疼的是，他不知道自己看好的下水道通向哪里。对此，他想到了一个人，那就是1年前来到内城生活的光头埃斯，他可是水务副经理。 Ward 3 water manager now, right? Hey, where's your consignment jacket? How the hell are you even here if it's not a furlough day? Oh shit. You joined the CRM. 寒暄过后，瑞克直接拿出了管道布局图，然后指着检修孔下面的隧道问光头通向哪里。光头直接是吓了一跳，他刚想拒绝就被瑞克给打断了。
I won't stop. I'm getting there. I'm getting home. Or I'm dying. That's it. 艾斯都无奈了，他也能理解瑞克这么不顾一切的想要逃走，肯定是外面有着极其重要的家人，可这是违反规定的。一旦被发现自己不光职务丢了命都有可能保不住。他直接盯着布局图说道：“我是什么都不会说的，我不会告诉你这条隧道走到头会到正东区，也不会告诉你在这边有个路口。如果你在那里碰巧遇到一个上了锁的栅栏，我更不会告诉你密码是4399。” Another thing I tell your ass is that I get it. Alright, but you don't have to die, man. So don't fucking die, okay? 光头真是个性情中人，瑞克算是走了好运。得到自己想要的信息后，他开始准备了起来。为了此次逃跑，他可是谋划了1年之久。将狗牌挂在脖子上后，他看向了镜子里的自己，这一次不成功便成人。